嗨，大家好，我是唐婉姐姐，生活在加拿大多伦多。那我们今天看看我们这个小帅哥是谁呀？让他做一个自我介绍。嗨，大家好，我是小王先生。对，是我们家的二小王先生哈。你看我们二小王先生是不是特别特别的帅啊哈？那我今天呢想跟大家介绍重讲。那我今天呢想跟大家讲一个前2天发生的故事哈。那我这个小王先生呢虽然瘦瘦的哈，特别调皮捣蛋。调皮捣蛋吗？还行是吧？不调皮捣蛋哈。然后他特别喜欢出去玩，然后前2天出去玩的时候有点小动动了哈，然后就咳嗽。那我就发现他咳嗽了2-3天哈。有一天呢他就到我这个房间里来了，然后呢他就咳了咳的咳哈。然后呢他妈妈就给他吃那个胡萝卜素哈，挺好的。然后吃的这个两边就像胡子一样是黄的，是不是？然后我还拿我的那个卸妆的那个水哈给他擦擦脸。后来呢就发生了什么事？你跟大家讲讲发生了什么事？发生了什么事？这什么意思这什么意思？发生什么事？这是沥青什么？沥青发生了什么事哈？我就拿了这个叫汉本萃清润饮品哈，这个特别特别好哈，然后我就准备给他喝这是中药配方哈。那这里边呢有罗汉果人参百合呀，还有什么甘草这个特别好清润清肺的哈。那我当时拿了给他吃了以后你当时要吃吗？要吃这么好他当时其实不要吃，因为他其实是很弱的哈。然后不要吃的时候，我就跟他说让他尝尝，然后我说你如果不好吃就退给我，对吗？然后呢我就跟他说如果你不吃呢退给我然后我还跟他讲，我说这个特别特别的珍贵哈，我是从国内买过来，然后通过空运空运还要寄的是敏感件，对吧？我说挺贵的哈，我说都不舍得给别人吃奶奶就放在房间里自己吃的，你看给你吃是不是很好，对吗？结果你吃了没有？你觉得好吃吗？真的好吃吗？真的好吃然后他就吃了一点点就吃了本来吃了半管他就说那我吃了我就退给你我就拿过来以后，他紧接着说那我接着再吃吧就给吃了。那吃了以后呢第2天我们全家人中午吃饭出去吃饭结果他妈妈呢就告诉我说他今天的咳嗽好了很多，是不是你看他现在就不咳了说咳嗽好了很多。我就跟他说我昨天给他吃了那个汉本萃清润饮品了。然后他妈妈说他吃吗？他平常不吃呀，对不对？后来我们说太好了结果呢我们吃完饭回来下午他又进到我房间里来了，是吧？进到我房间来，我突然想起来，我说再给你吃一个然后他说要是早知道我就不来了就是说了这个吗？那奶奶最后怎么让你吃的？就是你同意给我1块钱我才吃的。你看了没有？他同意给他1块钱，然后我本来买这个买过来就不便宜，然后寄过来又不便宜，然后还要给你1块钱你才能吃，是不是后来结果吃了吗？吃了。那我们当时有一个什么样的规定就是干一个家务得那几块钱不是，你不要颠腿如果他掉出1滴来怎么样？就要不给钱如果他喝完了以后能够倒出1滴来就不给钱，是不是？结果掉了几滴？3滴结果掉了3滴就一挤还掉了3滴出来。后来奶奶给钱了没有？给了是吧掉了3滴就3滴吧然后我当时往外挤的时候他很紧张他就觉得如果掉，结果一下掉了3滴他那个小脸色都变了，你知道吧都变了最后奶奶还是给你钱了吧，对吧给他，因为他挺乖，结果他不咳嗽了结果吃了2条。那你今天还要不要吃1条要吃1条这真的好今天中午吧还要拖到中午好吧反正这个特别特别的好那说完他呢，就说我老公其实我买了这个给我老公我老公每年的春天过敏都很严重尤其是又是打喷嚏又是流鼻涕又是咳嗽什么的就是
到春天啊。然后今年我一直给他从吃了有好几个月了哈，我一直给他吃这款哈。然后他希望他今年的春天有一个不一样的感觉哈。那这个产品呢，对于国内的很多朋友，目前就是这个得了这个新冠的感染性新冠人士特别特别好的哈，因为它清润，因为我们这次得的都是呼吸系统的问题但是非常遗憾的是最近在断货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够来哈。所以呢，这个呢也是跟大家就是真的是强烈推荐的哈，强烈推荐所以说今天呢就跟大家拍一个小故事，那我们跟大家说再见吧。再见，再见，拜拜。